Every day at twilight, when the sun turns red in the sky, I think of you on that shoreline, brushing the hair from your eyes. We were drawing our names in the wet sand and running away as the tide rolled in. Wherever you are, no matter how far, I promise that I won't give up on you. They say out of sight means out of mind, but that couldn't be further from the truth, 'cause I'm in love with you. I'm still in love with you. Even if there is an ocean keeping your heart from mine, that doesn't mean I'm not thinking about you all the time. I'm counting the days till I see you, and somewhere I know that you are too.可以了。这首不叫反抗吗？没有，叫体现我的能力很突出啊。他心里应该有很多女装。没有，我就会这一个。不，你还会扎心呢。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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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我就会，我没有，我都没扒过，我就看过。木兰。我来了。你别吓到人家。我的老天鹅啊。你不要跑，你妄想逃脱我，那是不可能的。不要离开我吗？咋了？你这怎么头发也这么严重啊？跟你想想。跟我一样，头发有点严重啊，宝宝。不是，甚至我能强迫他，他都会走。你让他走过来，那是不可能的。先他不就刚纹过是吧？不报，你可以试试。反正狗换了我吃过。好吃吗？好吃吗？再可以再敲一下那个。哇，这也太香了吧！现在果然比较害怕，都没有窜出来。我跟你说，很香。木兰，木兰，真能吸。这什么味道？这什么？好吃罐头。来来来来，给你给你，哎，对不起，来，给你吃一口，哎，好，你声音小一点。我这个好吃吗？加水吧。你刚不吃饱吗？哎呀，你别跑喽，给我一点面子啦，吃了罐头啦，好不好啦？你这也太抗拒了吧！你这浑身都在写了两个字抗拒。抱着抱着，5秒钟，好吧，5秒钟我问你，我们协议一下，不然的话你就更久了。好，5秒钟，好，快。妈，我不吃肉的，你别怕了，骗你的我。现在就是这种羞耻心。快吃饱了，发饭去。舔毛。给你
拼。这孩子最近，我就说吧，要 pick 我，不然他这叫没味儿。始终这种事情是不可能发生的，因为你根本不看书。在看书，在床上看，学在沙发上。哦，你就看你的那些什么《时间简史》，然后 看到睡着。但睡起来肯定得丑，睡不着去哪了？我他妈平想在胸口，你知道吗？好难懂。不用懂，因为它是撇开的都可。对啊，你看，根本看不懂，文字天。有人身体是带着妆的吗？你呀。今天看到一个帖子，说为什么电视剧里的人每个人起来以后都那么好看，都带着妆。我们是偶像啊。那就开挖掘机，开别的吧。开啥？开推土机。开始了，在那个地方。刚是那个猫的养殖基地。打了个滚。粘毛也是如此的糙。这有效率。哎，土台都知道偶像人设啊，了解一下你。你包括也行。所以就是我活得很屁多人。平时啊，大家知道平时啥样，还得非得对吧？太难受，太难受，我们看着也难受，对吧，虎凡？虎凡，对不起，你们每天都要跟别的练习生道歉吗？打了，虎凡打了，你是不服，你不要给我单挑。就你这样，人家1.92米，你醒醒好吗？1.92米倒了，1.92米放倒你，不是那么事儿。你在那地下站住，虎凡，赶快接嘛。好，我把这段单独插出来。好，期待的小眼睛，辛苦了，辛苦了，辛苦了。你沉迷自己的眼睛造型。